小爱同学，我在游戏模式，指令已发送，看看设备状态吧。我想使用大尺寸屏幕玩游戏的感觉，只要你体验过后就再也回不去了。尤其是使用投影仪投出的100寸大屏，比如我用这款小明 Q2 Pro 投影仪，真 1080p 的物理分辨率，外加原厂自带杜比音效，让整个游戏体验提升了一大截。让我意外的是，千元价位的投影仪就有1000流明的高亮度，电影表现一样非常棒。小明投影仪还可以接入米家设备，可以在投影仪中控制米家设备，或者也可以用投影仪内置的小明同学来控制投影仪的开关。小明同学，哎，关闭投影仪。这样也间接地实现了像视频开头那样的交互效果。